各位看官，有相信因果循环吗？之前老纪讲过很多动物报恩的故事，今天来说一说一只感恩的大鸟。在广西的一个小山村里，有一名懂事的女孩和奶奶相依为命。从小失去父母的她，要比同龄的孩子成熟一点，懂得替家里分担，格外孝顺年迈的奶奶。当其他小女孩在父母怀里撒娇时，她早已挑起了生活的重担。这名女孩名叫贝贝，在学校里品学兼优，在家里孝顺懂事。那么贝贝究竟遇到了什么事情？老规矩，长按屏幕会有小红心出现哦。老纪带着各位看官接着往下看。说起来，贝贝的父母早在他幼年时期因为意外去世，爷爷因为病重没钱医治，早已离开人世，家里面就只剩下他和奶奶一起相依为命。贝贝从小在学校里学习成绩优异，还经常拿奖学金。奶奶因为年纪大了，也不能去工厂上班，平时他们只能依靠着邻居的照顾，给点食物和介绍点活。村里都是好心人居多，但也少不了有心肠不好的人。比如贝贝奶奶保质保量完成工作，精明的人还要克扣她的工钱，尽管十分气愤，但他们也没有办法，毕竟有钱赚就不错了。贝贝除了上学之余，写完作业也会帮奶奶干点家务。别看他人小，但做饭砍柴样样都会。当时正值秋冬时节，眼看着天气一点点冷，贝贝便想着多去砍点柴火回家备着。想到奶奶腿脚不便，于是他就独自上山了。说来这孩子胆子也大。贝贝拿着镰刀一点点往自己背篓里装柴条。就在这时候，他听到草丛里有叽叽咕咕的声音。贝贝上前扒开草丛，只见有一只受伤的大鸟委屈巴巴地看着贝贝。要说这孩子善良，一下子就心软，决定下山的时候带他回家。天黑之前，贝贝赶着下山了。到家后，连忙告诉奶奶自己捡到了一只大鸟。奶奶接过贝贝手中的大鸟，细细打量了一番，看着青灰色的羽毛，断定这就是游隼。奶奶说，年轻时候在田间劳作看到过，但这种猛禽一般很难看到。但没想到竟让贝贝给碰上。游隼的嘴尖尖的像个钩子，经过专业训练之后，它还可以帮助打猎。只是眼前的这只猛禽有点虚弱，像是饿了好几天，再加上它的爪子还受伤。看到这儿，贝贝的奶奶一下子心软，走进厨房给他片了点瘦肉吃。要知道，这对于贝贝家来说，一年能吃肉的次数屈指可数。这肉可是奶奶买来打算过年吃。然而这意外到来的大鸟在贝贝家过得怎样呢？它又会不会长期住在贝贝家呢？在往后的日子里，这只大鸟又该何去何从？别走开，咱们下集接着看。贝贝和奶奶对游隼都很好，自己都舍不得吃的食物，可劲地把好的留给游隼。在两人的悉心照顾下，游隼的伤恢复了，并且一天比一天健壮。但猛禽终归是猛禽，不能将它圈养在家里当宠物养，它有更加广阔的天地去翱翔。尽管贝贝心里有着很多的不舍，还是要放飞大鸟回归自己的家乡。这天，贝贝来到初次遇见大鸟的林子，将它轻轻放在地上，并告诉它赶紧飞回大自然。游隼到底是猛禽，呼棱着翅膀飞上天去，但它停留在空中盘旋，就像是在和贝贝道谢告别。这一别，时间一晃过去了好几年，贝贝也从小女孩长成亭亭玉立的大姑娘，而奶奶的身体却一天不如一天，但依然尽自己所能补贴家用。贝贝越发懂事，想着自己长大了，更要学会帮奶奶分担，要保护奶奶。他一边上课，一边勤工俭学，利用课余时间到镇上的小餐馆打工。正好是贝贝放暑假那会儿，他每天写完作业就去小餐馆帮忙。因为餐馆一般都营业到晚上，可贝贝一点也不害怕夜路，一个人骑着自行车回家。这天，餐馆里有几个醉汉对贝贝打起了坏主意，在餐馆里就对着贝贝污言秽语。等下班之后，几个醉汉甚至还尾随贝贝回家，想伺机对贝贝下手。不过贝贝心里并不害怕，他有高度的警惕性，没有直接走回家的路，而是故意绕弯子。那么最终贝贝又是如何脱险？是谁在黑夜里对他伸出援助之手呢？虽然是夏天的夜晚，路上来来往往的行人已挺多，但没人注意到贝贝有危险。贝贝也没有大喊大叫，只是一圈又一圈围绕着。就在这时，夜空中出现一群大鸟，它们此起彼伏地叫着，打破了夜晚宁静。贝贝抬头一看，一眼就认出了自己几年前放生的游隼。
其他的大概是他的伙伴们忽高忽低地扑棱着翅膀，围绕着几个醉汉团团飞，还时不时发出刺耳的叫声，吓得醉汉瑟瑟发抖，一屁股坐倒在地上。可游隼并不罢休，继续不依不饶地冲着醉汉嘶叫。最后贝贝也因此脱险，他想到了应该是几年前的游隼回来了，是他帮助自己摆脱醉汉的骚扰。贝贝很是感激，冲他挥了挥手，转身骑着自行车回家了。令贝贝万万没想到，分别了好几年还能再次见到游隼，而且还是在这样的情况下，游隼带着伙伴救了自己。视频结尾，各位看官对于这只懂得感恩的游隼又有什么看法呢？是不是觉得世间万物皆有灵呢？欢迎在评论区评论哦。咱们下期视频再见了。